生活就像巧克力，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盒是什么味道。生活就像修无人机，你永远不知道下一台是什么故障。我们日常接维修单，这个包裹没拆过，也不知道里面的机器具体是什么情况，只知道大概。这个客户呢，在寄过来之前有跟我们说过，先拆开给他检查一下大概什么情况。如果费用太高，他就打算把这个机器卖给我们；如果问题小，那就帮他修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是用的一个水果箱子装的。如果不知道的，还以为里面装的是水果啊。但我提前知道里面已经是无人机了，这个是绝对没拆过的啊。开箱啊。OK 啊，箱子底下没有其他东西，箱子就挪走啊。主要是看这个包里面。哎，这个怎么是一台迷你2？那不是跟我说的是迷你4 Pro 吗？难道是我记错了？这个居然是一台迷你2，迷你2不炸云台。这里有一个纸条：你好，方工，我有一台迷你2，开机云台能正常自检，云台不能自稳。难道我记错了？外观看着整体还好，这个是一个云台保护盖，这个是它的一个遥控，带了一条安卓线，这里面是这些东西。OK 啊，情况大概是这样子。我先联系一下这个客户看看。A few minutes later， 兄弟们，不好意思啊，拆错包裹了也没关系。这一台呢也是一个粉丝啊，抖音粉丝寄过我这边来修的，这就是他写的纸条，刚刚已经给大家看了。既然已经拆错了，那我们就接着往下修，先检测一下它这个机器，看到底是什么问题。好。R 电机、P 电机都有动作，大家看到没有？唯独 Y 电机没有动作，我心里就已经有数了，大概清楚是什么情况啊？80%-90%的概率啊，都是那个3合1的排线断了啊。在这之前呢，我还是打算拿遥控对个屏，看一下这个飞机还有没有其他的报错啊。报错就是一个云台被卡住，好像没有看到其他地方有报错了耶。拍照看着好像也正常，我就直接拆了。像我们拆这种包裹啊，检修的时候，有很多时候呢，这个问题啊，跟客户所描述的不一致啊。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大家请看这里啊，刚好是控制 Y 电机没动，大概率啊，把这个3合1排线换掉，问题就不大了。我要拆开核心板的那一面也看一下啊，以防万一，看核心板那一边有没有什么外观的损坏啊。哇塞，大家看一下，里面全都是泥啊，这都不是灰尘啊，赶紧给它稍微处理一下，有点夸张啊，这个哪一边啊，太脏了啊，稍微刷一下啊，看着舒服多了。大家看一下，这个确实是没修过的，你看原厂的防拆标都还在这里啊。大家看一下，确认核心板没动过啊，原厂的 UV 胶，那这个就问题不大了，先扔一边去啊，晚点再修它都可以。A few minutes later， 这一台机器呢才是今天的主角。我拿包裹的时候拿错了，刚好那个快递单号又很接近啊，不要紧啊，因为这个我同事已经是做好了拆包视频了啊。这是粉丝朋友写的一个纸条，随机配件，云台损坏，上视觉模块，原厂标电电池一块，故障是报上视觉的错误啊，支架断裂，大概是这么个情况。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机器整体外观啊。这个机器呢，可以跟大家说一下啊，因为它报了上视觉，跟这个粉丝朋友报了一下价，但是他可能觉得价格太贵了啊，所以打算把这个机器啊卖给我，所以的话让我检查一下这个机器到底什么情况啊。我现在就帮他看一下。据他描述，这一条信号线呢是他换上去的啊，但是现在看到这个云台有一个 P 电机的支架是断的。Y 电机这里也是松动的啊，其他地方看着还好吧啊，先放一边。这个就是他说的损坏的上视觉，我看一下啊什么情况。这里断掉了，看到了，整个都断掉。看这个样子它是换过这个排线，这个排线不知道大家清不清楚啊？像这种迷你4 Pro 的上视觉排线，它是不可以单独更换的，换完之后它会报错的，这一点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啊。先不装云台啊，不装上视觉，我们来通个电看一下啊。粉丝朋友他说已经解绑了，我看一下能不能解除绑定啊，试一下。 If you want to buy drones, action cameras, or repair parts, you can enter the website address
Zhangyao.com into your browser to enter the store. All kinds of pots, cameras, and drones are here. Enter the discount code ZHANGYAO at checkout for a hidden bonus. 如果已经解绑的话，应该是可以解的。OK， 跟那描述的一致啊。我们进一步来拆开看一下啊。这些地方它好像是没拆过啊，原厂的 UV 胶还在这里。核心板应该是没变形啊，我就不拆它了哈。把这个它的云台啊接上去看一下是什么效果。它这个上视觉的鱼眼看着好像没有单换过鱼眼啊，就是换了上视觉的那个排线。开机给大家看一下。好，电机呢是有自检的啊。看它的报错，它是报的前视觉，但是刚开机的时候它是报的左侧。报左侧的话，很可能跟左侧会有关系啊，也不一定。OK， 相机看着好像也正常，云台功能基本上 OK 吧。像有这种视觉报错，它是无法起飞的啊，打不了奖。啊，我们再来拆它的视觉看一眼啊，它报的左侧的一个错误，左侧呢就是这一颗鱼眼，感觉是应该是换过鱼眼玻璃。这里明显好像是被动过，拆开看一下。啊，这样的话我可能得打电话跟这个兄弟沟通一下了。哎，方哥你好。哎，你好你好，情况我帮你看了，我跟你大概的说一下，好吧？你这个飞机呢，确实我刚刚检查了一下啊，账号已经退了，实名登记也是没有的。云台呢，我单独接上去测了一下，图传没有问题，但是云台的2个电机可能是有问题，一 P 电机一个 Y 电机，这2个电机可能是有问题啊，但是这2个电机的话也问题不大啊。就现在最麻烦的问题就是像你说的啊，那个视觉，我看你这个视觉你是换了它整个上视觉的排线是吗？对对对，因为那个排线已经摔断了嘛，就从你们这儿买了那个排线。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我想问你，你除了换这个排线之外，你有没有动过其中的视觉本身？视觉本身没动过。因为它是这样子的，因为我现在我一开机，它会报一个具体的方向，说左前视觉异常，但它这个报错呢是开机的一瞬间才会出来，开机开久一点它就会消失，它就会变成一个整体报错，就是前视觉标定的问题，会报一个整体的错误，但是一瞬间能看到是左侧它在那里报错。然后我又仔细看了一下你这个左前的这个视觉啊，好像受损程度跟其他另外3个不一样。因为它当时是那个掉下来嘛，应该是那个左前视觉着地嘛，然后那个视觉摔断了嘛。哦，这个视觉是那个它原来本身的没有动过。哦，明白。如果说你是换完排线报错呢，你把原先的排线拿来，然后我把原先排线上面的芯片移植到这个新排线上面去，还可以试一下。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呢，它是左前都在报错，那这样的话可能就是这个左前视觉本身都还有问题。如果你要修的话，就是整套视觉全部要换掉才可以。哎，我这个机器我现在不想修了，不要了。啊，可以，这个我也知道，你也提前跟我讲过这个情况，反正整体就是这个情况，我已经跟你说了。然后价格的话呢，就是按照我给你报的那个价格啊，你如果觉得合适，我等一下就把钱转给你。哎，没问题，就这个价格。对，就是这个价格，好吗？哎，可以。好的，好，那就先这样子啊。通过电话啊，然后具体情况也跟他去了解了一下啊，因为他这个视觉啊，左前已经是报错了，左前报错的话，而且我看一下他这个排线是接的很好的，如果说排线没断裂，那就是这个鱼眼视觉本身 CMOS 的内部啊已经裂开了啊，这种可能性非常大，像这种情况想要避障准的话就只能换一整套了。这个粉丝朋友觉得维修费用太高了，于是呢就把这个机器就卖给我，我也可以实实在在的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我回收的价格，一个短续航的电池啊，加一台裸机啊，就是这些东西，我一起是850块钱收的。这个时候肯定又有兄弟说了，哎呀，你这个
太坑了啊！这个机器才收850块钱啊！这个迷你4 Pro 的机器，现在本身你去买一台二手的裸机，价格也就这么一点，也不会有多贵。而且呢，它这个机器多处受损，加上视觉还有问题，给850块钱，你说亏嘛？肯定是没亏。你说赚嘛？肯定是赚了一丁点啊！你说完全不赚钱，那不可能的嘛，对不对？至于这台机的视觉呢，我这一期视频就不打算在这里修了啊，因为主要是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日常维修啊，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流程，是吧？先放一边。再看回这台迷你2啊，就是刚刚开始检测的这条排线断的这一台啊，给我一点时间，我把它秒杀。1 hour later. 这台迷你2啊，花了一点时间把这个3合1的排线换好了，然后呢，它有一个桨叶烂掉的，单独给它换了一片桨叶啊，应该问题不大。大家看啊 ，Y 电机有在动了啊，可以自稳了，已经没有云台被卡住的报错了啊。俯仰试一下，抬头、低头，好，都是 OK 的。变个焦 ，OK， 都没问题。现在打个桨，起飞。OK 啊，非常完美，没有任何问题。今天呢，主要是想给大家展示一下啊，我们日常的维修流程啊，从拆包、检测到报价到维修，整个的一个过程。就像我刚开头说的啊，什么情况都有可能遇到。像今天这台迷你2轻松秒杀，像这台迷你4 Pro 修到最后不修了，被我回收了啊，也不知道是亏是赚啊，应该亏不至于，小赚一点点吧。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